没什么大愿望，没有什么事要赶。看见路口红灯一直闪，还像眨眼的小太阳。乌云还挺大胆，顶在头上吹不散。我抓在手里捏成棉花糖，什么烦恼不能忘。人生一定要转弯，那天风景多漂亮，揉揉疲惫的眼睛，停下来看一看。你要进1岁数了，你看到点哈。好。奶奶，你们也跟着我来看小玩。狗在家，树叶会笑，风声在呢喃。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。只要一觉醒来，床单洒满阳光的温暖。娘娘，我饿啦。一笑，不用急急忙忙说一个晚安。笑一笑就灿烂，唱一支歌就舒坦，安静与你的小美满，都是幸福的花样，没道理的开朗，打扮平凡的日常，找到自己最合身的衣裳。哎呦，你这海带丝还可以这样炒啊，看着好有食欲哦。可以啊，超级好吃，你尝尝，做凉拌、当火锅都很不错。在夜里看月亮，绝了，又脆又嫩，好下饭哦。这和你拿回去吃，这样2小袋泡出来就是这样一大盘。不错嘛，这样分装干净又卫生，吃不完又不用担心坏掉。谢了。吃个饭，聊一天我再教教大家这样的东西喽。你给我包钱。哦，不给他讲哈。嗯。